3月11号，林志颖老婆陈若仪在微博晒了一组昨日参加婚礼的照片，并写道：昨天的婚礼好开心也好感动，感动到满满的爱，祝我们的好朋友永远幸福美满，百年好合。网友看到照片后纷纷赞誉：好美的 Kelly 嫂子，比新娘更强劲，嫂子仙气飘飘，真美。陈若仪身着吊带白裙现身好友的婚礼，卷发披肩，佩戴超大耳环，高贵优雅好鲜美，高挑纤瘦身材及娇滴滴模样，举手投足美人范十足。陈若仪心情大好，不顾女神形象，与闺蜜开怀大笑：我们只剩硕大的钻戒实力强劲，与众闺蜜的合影强劲，身边的闺蜜全是台湾名媛，名副其实的长腿白富美。有着小林志玲之称的陈若仪的高颜值好身材不输众闺蜜。林志颖和老婆分别作为伴娘伴郎团参加婚礼，林志颖与兄弟团的合照，娃娃脸帅气外形秒杀兄弟团。网友看到照片后大赞：这条白裙子好美，穿着好鲜漂亮，压过了新娘的风头。